都下去以前的内衣都换掉了。我以前本来就没再买什么内衣的，因为我觉得我胸部够小了。我后来自我放弃，我也不穿内衣了，我就穿那个小可爱有罩杯的那种小可爱，因为我觉得我穿内衣也没用啊，穿内衣也没有胸部看起来比较大。所以后来就不穿内衣了，后来也没有再买内衣了，所以还好。